幸福快乐其实也可以很简单，你的、我的、大家的城市梦想家。Hello， 听众好朋友，欢迎收听城市梦想家，我是佩璇。小时候我问爸爸，为什么鸟会飞？我也可以飞吗？如果我可以飞有多好啊，想到哪里就可以到哪里。现在的我虽然想到哪里就能到哪里去，但是对于遨游在天际的小鸟仍然钦羡不已。很多人喜欢赏鸟，人类爱鸟养鸟的历史已经很悠久了。庄子在《至乐篇》中有一段寓言，他说有一个鲁国的贵族捕获了一只美丽的海鸟，把它关进漂亮的笼子里面，用美食还有音乐养着它。但是小鸟不喜欢它，它很忧伤了哦，就不吃不喝，3天就死掉了。所以这是为他自己的私欲来养鸟，而不是爱鸟。宋代欧阳修在《画眉诗》里面说：百转千声随意移，山花红紫自高低，使之所向金龙听，不及园林自在啼。这里面也告诉我们说，鸟类爱好自由的天性，所以欣赏鸟也应该尊重它们。但是我们应该怎么样赏鸟呢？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样种类的鸟？是像鸭子、像麻雀、像燕子，还是像老鹰？翅膀的形状不同，它到底有什么样的不同功能？小鸟脸部的特征有什么作用吗？脚的长度是不是跟它觅食的方式有关联？小鸟飞行跟它休息的习惯是怎么样的？它们有哪一些特别的行为吗？什么地方的鸟比较多？什么季节、什么时间可以看到什么样的野鸟呢？怎么样找到鸟？怎么样观察它们？想要好好的欣赏遨游在天际的野鸟，要准备哪些工具呢？在台湾比较容易看到的鸟类有哪一些？尤其爱鸟赏鸟应该怎么保护它们呢？今天城市梦想家，我们邀请到台明将林造水董事长跟野鸟节能专家谢梦玲老师来跟我们分享，怎么样来欣赏遨游在天际的野鸟。不要走开哦，节目马上回来。